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四驱探险。墨尔本的冬季悄然而至，所以本次我们会前往雪山，在那里感受一次雪地露营。这次我们将前往海拔更高的 Bluff Hut 露营。由于海拔更高，正值雨季，所以这里的降雪还是非常的厚。虽然天气很冷，但是大伙儿都玩得非常的开心。银装素裹的山峦和森林被一层薄雾笼罩着，犹如在童话仙境般。如果你喜欢户外，喜欢露营和越野，请千万不要错过本期精彩内容哦。都是精华，都是精华，有点像，真的有点像蒙古包的感觉啊，做的热火朝天的。是不是岩浆啊？大味岩浆汤。哇，好吃哎！很美啊！哇，真的好美啊！那我们就出发吧，走吧。走喽，走喽！嗨，大家好，我是 Sam， 欢迎收看这一期的 4WD Explore 四驱探险。很久没有出来玩了，然后这次出来呢热个身啊。咱们今天这次呢是去雪山露营。我们打算呢第一步呢先到 Mansfield， 因为这个地方呢它有这个高山柴油加啊。因为在高山嘛，下雪那个普通柴油可能会冻住，所以我们先在那边加完油，然后呢再前往咱们今天营地。那今天这个营地也是非常漂亮，先给大家保个密。跟我一起的呢有 John 和 David，David 呢现在还没有跟着我队伍里面，现在 John 跟在我后面。然后呢我们会在 Mansfield 呢和 David 碰面，然后这样子呢我们全员到齐，然后从 Mansfield 呢出发前往这个营地。这个就是去那个山顶呢，温度比较低的话，你的柴油可能会冻住，所以要加添加剂。那因为我们没有找到那个 Alpine Diesel， 因为它原来这边说有，但是现在其实没有，所以我们加了这个添加剂呢，预防这个柴油给它冻上，由于温度过低啊，所以这是一个比较便宜和经济的另外一种办法吧。然后我们在这边呢集合，然后顺便吃个午饭，因为现在到山上的话还有一段距离，然后也差不多饭点了。各位介绍一下你的做的是啥？穷人的早餐。我们这儿有一个卷饼，然后这儿有一些午餐肉，已经是现成它切好的午餐肉。然后我就放一些这个叫 avocado 的一个牛油果的一个酱吧，对，然后就再加切好的一个蔬菜，就放这好了，口感还不错，其实。对，然后就现在切个黄瓜就好了。耶 ，big pie！ 吃完午饭，我们离开了 Mansfield， 准备上山，前往本次的露营点，位于 Alpine 国家公园的 Bluff Hut， 也就是 Bluff 小屋。之所以选择那里，是因为那里海拔较高，是最有可能在这个季节欣赏到雪的位置。各位John，这次咱们雪地露营感觉如何？好像有人是第一次去雪山吧？我是第一次。会很冷的哦，大家衣服都带好了吗？这一次我们已经准备得非常充分了，把暖气啊什么的衣服啊都给带好了，就是怕今天晚上露营的时候会冷。不过相信今天晚上的露营应该会很有趣啊！这个山谷那边的云，哇，太漂亮了，这条路。看那边多美啊！满怀希望的我们向着远处的雪山飞驰，大家都非常的兴奋，心中也充满了期待。看前面的雪山太棒了吧！非常的漂亮。
厚厚的一层。是啊，超激动啊！我看着，希望我们待会儿上去那个位置雪也是有积雪比较厚的，这样子的话，这个景色咱们就可以近距离欣赏了。对，而且现在温度降到4度了，我们海拔越升高，这温度降得越快。哇，这个海拔上来之后，这个两边开始这个雪开始出现了啊。对，没错，我已经看到雪了，两边的积雪还蛮厚的感觉。对，我们这会儿还继续在上嘛，我现在温度是3度，然后这边积雪已经开始有了，所以一会儿再往前面走的话，今天能看到不少雪。咱们目前海拔只有1000米，所以如果继续往上到1700米，我们的营地的话，应该就会有蛮厚的积雪了。是的，是的，是的，非常激动。现在这个雪已经开始越来越多了，好期待呀！第一次，而且是开着自己的越野车上雪山啊，感觉不一样。哇，看这边雪很多，我的脸都已经感受到那个凉爽的那个，有冬天的感觉了。哇，两边树上全是雪，厚厚的雪。哇，太美了，这里太美了。一会儿再往上后面跑，雪更多的时候会更美的。太棒了！而且这次我跟 David 都换了新的 MT 胎，也可以刚好测试一下这2款 MT 胎泥地跟雪地的这个表现。是的，目前感觉应该还是不错的吧。对，目前感觉挺好的，在这种丝滑的泥泞的这种地面上面，抓地力我感觉比之前的 AT 有明显的提升。不久，我们就来到了 Alpine 国家公园的入口。从这里开始，雪会变得更厚，所以我们打算在这里停车，先把胎压放一放。雪地行驶，我们将胎压放在15到20 psi 之间，这样不仅仅增大了轮胎在雪地上的摩擦力，同时还增加了车辆在颠簸路面上行驶的舒适性。现在呢，我们来了这个地方呢，就是 Alpine National Park 这个入口啊，大家可以看我们脚底下这边的雪已经非常的厚了。然后呢，姜老师第一次看到雪啊，因为在你家乡那边是没有雪的，是吧？很少有雪。对，南方很少有雪。对对对，所以非常激动。那谈谈感觉吧。哇，就给看到这种白雪皑皑的这种，就特别美，特别壮观。对，从来没有看到这种美景，我觉得。对，刚才一路还拍了好几张照片，是吧？特别漂亮。对啊。一会儿我们会往继续往山上走，因为今天露营这个点呢是在海拔1700米左右的位置，而这个大概在1000米左右，对吧？现在这个位置。对。所以待会儿在上面呢会更激动啊，这个景色呢雪会更厚，景色也会更漂亮。David 应该是之前老家有雪很多。对，我真的雪里边长大的，就看了很多遍雪了。所以这次来有点重回故里的感觉。可以的，可以，这个雪可以的。然后非常激动，今天晚上雪地露营，我觉得应该比上一次咱们那次雪地露营应该更带劲儿，因为上次雪没有那么多，我觉得。对，上次雪没有这么厚吧，我觉得。对，然后我们非常期待，我们继续往前探索一下啊，咱们 Let's go。现在呢，我们到了 Bluff Track 啊，这个 track 现在呢是一个4驱这个越野的道啊，它这个平时这种 SUV 啊或者是轿车呢，它是不建议从这儿走的，因为这边有几个比较陡的那个上坡加转弯，然后加上今天这个雪地还是比较滑的，所以平时的话可能 SUV 能上，但是今天这种天气的话，可能也只有越野车能上来了。沿着 Bluff Track 行驶一段时间后，我们就来到了 Bluff 小屋。到了，就在这边了。可以。看看营地，真不错。啊，可惜已经有人嘞。这个位置这个点应该还是不错的，所以咱们继续往前走，因为前面不远处呢还有一个营地，看看那边有没有位置。左边有树枝，Sam 注意特别粗，小心滑车身。好的，收到，谢谢。在小路上行驶了一段时间后，我们在位于 Bluff 小屋东边大约2公里处找到了另一个不错的露营点。哇，他们在那边，帐篷都搭好了。
哇，太漂亮了，太漂亮了！这边太漂亮了，大家一看，这边雪白茫茫的一片啊，这边景色真不错。今天晚上就大概会睡那个叫蒙古包，其实我们这起了一个别称啊，但其实不叫蒙古包了，只是它长得像蒙古包。这个是一种户外帐篷组合比较多，因为你拉上时候是帘子，然后还可以把旁边用布给它封上，用封上之后呢，它就是个密封的空间，也挺保暖的，抗风性也非常好。这样呢，住这个车顶帐了。今天晚上我依然睡 swag， 就是这个叫棺材帐。我把拉链拉下来了。我今天晚上睡的这个地方就是下边一个双人的 swag， 这是一个帆布的 canvas 的一个 很 tough 的一个 swag。这是一个双人，也是达奇这个牌子里边的1400一个系列。对，这个叫 Dirty D。达奇是一个土澳的一个牌子，还是比较受欢迎的一个，口碑也比较好的一个牌子。对，它这个为什么叫 D 呢？是因为它这个中间有一个骨架，旁边还有那个龙骨啊，给它架成一个D 型的样子。这样子的话，它这个好处就是这边不会塌下去。对，我这个是不需要打钉，不需要支撑起来，自己就会支撑的一个东西，就不需要拉这根绳子呀之类的什么的。对，因为这个龙骨本身就是这么一个D 型样子，所以你睡进去以后，穹顶的位置是比较开阔的，空间很大的。然后里边放了我的2个睡袋，这个睡袋也是达奇这个牌子的，是一个特别厚的，零下14度的一个 rating 的一个 sleeping bag， 还是不错的。里面空间很大，不像传统的一个swag 一样，它是中间一个杆，这样的话，你睡到里边其实是两边是塌下来的，很难受，这样就有很多支撑。然后选择这个的 swag 的原因，其中之一是空气口也很多，我看。对，我这边有头一个、尾一个，侧边两边另外2个，所以一共有6个通气口。对，所以就是冬暖夏凉，就是这个意思。夏天很热的时候，你6个都打开，通风很厉害；冬天也可以用它，所以我还是蛮喜欢的。恭喜David现在终于改变策略不住车里了，因为车里边装的东西就睡不了了。现在对，因为现在David走的是另一个路线了啊。是 OK，enjoy。好。哇，今天这个外面还是比较冷的啊，我们到里面这个温暖的蒙古包内，准备今天的晚餐啊。今天晚上吃什么？今天晚上我准备的是那个牛肉卷，英文叫 beef parfait roll， 它是烤的，它中间是牛肉馅，然后外面是用酥皮，然后待会我们放到烤箱里面去烤。但我们现在要先把这个牛肉馅给先做好。我们要先把这个洋葱先切成条，然后带上这个 butter， 还有黄油，还有一个这个叫 brown sugar， 算红糖吧，也不算红糖，应该算是红糖吧，brown sugar， 一起炒。OK， 那是基本上是个甜的，对，偏甜一点，但是不是说好像甜到很那种腻的，对。今天它的主要味道还是来自于这个 barbecue sauce， 对，太帅了。好，大家猜一下我今天晚上要做什么？好，你猜对了。今天晚上做一个菜汤，加一点 pasta 在里边，意大利面在里边。因为今天那个 John 要做一个肉的菜，我就做一个素的，全是素的菜，就一点肉都没有。
我的 ingredients 里边都是很健康的一些蔬菜，红萝卜、豆角、土豆，然后一个小辣椒，然后就是一些mushroom 那个蘑菇和 celery， 就这样。这个英文就叫 One Pot Wonder， 就是中国的大杂烩嘛。OK， 蔬菜大杂烩。这个是比较 Aussie 的一款吗？这个是比较 Dave 的一款自制对，自制的，自己想出来的，没有这个是一个很多澳洲很多冬天人都会吃的一个东西，比如说冬天很冷嘛，就很多人想要弄一些菜汤啊、鸡汤啊之类的，暖一下。OK， 然后会在里边放一些面条啊之类的，或者 pasta， 就是 pasta 嘛，这样吃出来比较胃舒服，对吧？对对，咱这个小帐篷里面还是特别有情调啊，很温暖，我吃着感觉有点像，真的有点像蒙古锅包的感觉啊，做的热火朝天的。你要我胡萝卜？没有胡萝卜吗？外面就是大雪啊。我们现在第一步呢，就要先把这个洋葱先炒熟，炒到一点棕黄色。闻着好香啊，受不了了。现在咱们这个胡萝卜，已经切好，然后加进去了，然后就稍微让它跟里面和一下，然后也稍微煮一会儿，这样子不会那么硬。现在它这个 caramel 的味道已经出来了，就是我们所说的焦糖的味道，就很香。David 刚说已经受不了了。David， 加一点盐，加一点黑胡椒，然后 barbecue sauce。这个在国内好像很少看到有人吃这个酱，但在澳洲其实这个叫 barbecue sauce，barbecue 酱其实蛮火的，澳洲人都很多人都吃这个酱，就是什么都能吃的那个酱吗？就是什么都能用的，什么地方都用得上。现在我们要做馅，所以待会儿就不开火了，我们就直接用这个锅来和。再加入鸡蛋，我今天这个汤的汤底就是这个，是一个 chicken stock， 就是鸡汤，然后里边要加一个这个已经是 diced tomato， 就是已经被切碎的一个西红柿酱，对。然后那个 soup 里面会放一些这个 pasta， 意大利面，然后到时候煮出来就很好吃。然后现在我们要加入的是这个 mixed herb， 中文应该是翻译过来就是叫混合的香料，它是各种都混合在里面的。那我们现在就这会给这个牛肉增添一点额外的这个香味，就不会只是吃牛肉的味道。然后再同样的要把它搅拌均匀。好之后，就要把红萝卜和土豆之类的都放进去好了，然后加那个 chicken stock， 那个鸡汤，再加水。这个鸡汤放进去之后，就可以把这个切好的西红柿放进去了。放进去的原因是给它增加一点这个粘稠度，而且还有这个酸酸的口感。然后我再放一些那个蘑菇。这样就可以锅子盖上，让它煮个40分钟吧，最起码。
那我们现在就要把刚刚提前在室外冻好的这个黑水饼皮拿出来。那我们现在要去包这个馅，我们要大概给它分成差不多，应该对半就够了。我们包大一点，这么一切。现在我们就是把饼皮切成小块，然后来就把馅往里一放，包起来。这肉馅看上去不错，是吧？然后要再戳上洞，给它有个透气。OK， 咱们现在就要把它放到烤箱里面，给它放上烘烤。最后一步放的蔬菜就是这个叫 parsley， 是一种提的香味的香菜，这个好像是。盖上锅盖，再煮个10分钟就好了。牛肉卷烤好了，非常不错，外香里嫩的，外香里嫩的，我已经闻到这个香味了。户外有个烤箱就是有这个好处啊。是的，是的。好，那我们待会儿开吃吧。好。咦，那半卷的给我，咱们来看一下。再来一个，再来一个。这个哇，我的是这个，那我什么来着？真不错。尝一下啊，很烫啊，感觉。第一口，它里边是有这个 caramelized onion 对吧？然后又有这个红萝卜。对。有种甜甜的感觉。它里边有肉，牛肉，它一点都不腻，然后有点稍微甜甜的感觉。牛肉的腥味应该没有。没有，完全没有。没有腥味。哇，很好吃啊！我很喜欢它那个淡淡甜甜的味道。然后那个红萝卜又特别酥脆的。酥脆是吧？对，特别脆。我在嘴里边都在嚼。好吃。哇 ，David， 好吃啊！不错不错，这个做得很成功。美味的晚餐，温暖的帐篷，大家感受着雪地露营的快乐。我们吃完晚饭，然后整个营地现在是比较热闹啊。我们在生篝火，然后呢，这个一会儿生完篝火以后就比较暖和了。Rainy days don't seem so wet. Stormy nights don't stay. From the moment that we met. 在户外露营必须要有烤棉花糖。哇，还有吗？我也要。This could be the best thing that I'll ever know. 绝对甜点了。哇，好吃哎！很好吃的。哇，外面是脆的。对，外面脆，里面是那个融的。然后脆的跟里面那一层，它中间那个是融化的，然后就有点那种好像就是爆浆那种感觉。对，爆浆。哇，太好吃了。第一次吃哎。第一次吃吧？好吃，非常好吃的。完了，这次完了，爱上了。 Thing that I'll ever know. Mm-hmm. 清晨的雪山银装素裹，一夜的降雪使得营地显得格外的美丽。空气里虽然透着寒意，但是又是那么清新。
今天呢，我们打算呢就是，吃个早饭，收拾装备，然后我们继续往我身后这方向继续前进。前面应该是一条越野道了，这一条路呢都是条小路。今天我踩这个地上还是有点结冰的，不知道前面路况怎么样。然后我们会绕一个小圈，然后返回大路，结束这次的雪山之旅。哇，这个帐篷还是非常舒服的，在这里面可以烤一烤脚喽。太爽了，早上吃个派，热乎乎的，热的。在哪里的？好的。这个是羊烟的籽吧？这就是我做的 poppy 肉派，肉派。那个枪毛。本来我想要撒在那个上面，撒在我这个 beef baby 肉里面。我们准备出发吧，这边大家玩的也非常开心啊，今天。是的，是的，太爽了！这一次，一次性把雪给玩够了，10几年来都没见过这么大的雪了。这个昨天晚上确实很不错，是吧？对，一会儿咱们还要再走一走这个雪地 track 啊，享受一下这个雪地美景。那咱们就出发吧，走吧。走喽，走喽！那接下来我们继续沿这个 Bluff Track 前进啊。这个 Bluff Track 到前面有个岔口，我们往那个 Luvik's Hut 那个地方走啊。这个我们去看看那个 Hut， 然后再原路返回，绕一个圈回来。好，没问题啊。这边的雪地有点滑，大家可是小心一点啊。我们保持好车距吧。对，保持好车距。今天早上这边的 track 里头那个雾还是不小啊。我们今天早上这边还是非常漂亮的。现在这个雾蛮大的。对的，这个雾挺大的。从昨天我们露营到今天这会儿，其实雾一直都是挺大的。咱们的现在海拔还在上升，对吧？是的，是的，一会儿应该会到，很快会到1600多米吧。好像是1700多。好，没问题。哇，这边的雪景特别好看。对的，有点那个人间仙境的感觉啊。感觉就只有咱们在这里边，好爽啊！哇，在雪山的顶上出了太阳，也是别有一番景色啊，很美啊。哇，真的好美啊！我们现在就到了这个 Luvik's Hut 这个地方，这边还是不错的，一个猎人住的一个小屋子。通常这里呢都是在遇到紧急情况的时候，你就可以在这里住。我们下去看一看吧。哇，好安静啊！这冰溜溜挺好玩的。哦，这边还真不错。外面白雪茫茫，里边还是很清爽的啊。那边有一个大的壁炉，可以生篝火在里面，然后烟就直接出去了。你看这里还有这个厨房的台子都有，可以在这做饭。这种木凳子挺好玩的，我觉得。虽然看上去很简单，只是一个原木给它切了一个角，但是我觉得很有创意，坐上去很舒服。哦，Luvik's Hut 也就是挪威克斯小屋，
是一日游或者前往瓦纳凯塔中途停靠休息的理想之地。沿途可欣赏 Bluff Track 的壮丽景色，带上你的午餐，停下来享受一下小屋和周边地区的美景。小屋在冬季是关闭的，在夏季由于道路陡峭而且多岩石，所以非常适合越野和露营爱好者前来。只要提前预约，这里甚至容许骑马者前来露营。OK 啊，2天1晚的旅程啊，雪地之旅啊，还是非常短暂的。我觉得大家其实玩的还是非常开心的啊。晚上不仅美食，而且我们看到漂亮的那个雪景啊。雪景，对。一开始这个路上，我们刚进去的时候，那个雪景震撼到我们，是吧？对。山上那个特别漂亮的角度看，然后晚上那个位置也是非常好。对，正好没有人，我们过去之后，后面就来人了。位置还蛮大的呢。对，位置蛮大的。那方看雪的位置也是说非常好，早上起来有雾的感觉，像仙境一样，是不是？你们觉得印象最深的是什么？先下山的那段路吧，那下山那段路，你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厚雪啊，在那个树上，挺美的，我觉得挺美的。这样呢？哇，我印象最深的应该是这个旅程中我们吃的那个棉花糖，棉花糖，棉花糖确实非常不错。然后还有烤的那个 beef pastry roll 那个牛肉卷，哦，那个超好吃，那个是第一次用我的这个微波炉来做的。对，没想到能做成功，也是在野外能够吃到 baking， 非常好吃，非常好吃。还有就是我们这个打了一个雪仗，哇，太好玩了，感觉好像回到了童年的感觉。对对对，就是这样第一次见雪，对吧？对对。然后呢，我们现在在这里呢，在这个小桥流水的地方呢，就结束本次的旅程。一会儿我们把胎压打上之后呢，就返回墨尔本。那么今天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大家喜欢更多越野啊这些视频的话呢，请别忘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拜拜，拜拜，这样，加油。不是你见到警察走过去说要给别人闪灯吗？你知道吗？然后呢？你闪了吗？我闪了，一直闪，突然发现我他妈对面闪的那个人是警察，我操！没给我吓死，你知道吗？还有醋哦，白醋吗？这不是岩浆啊！咕嘟咕嘟咕嘟咕。你给他取个名字吧。大卫岩浆汤。大卫岩浆汤。